大家好，我是明德君，对话渔父，探寻生命本真的智慧。在生活的旅途中，我们时常怀揣着梦想与追求，却又在纷繁复杂的世事中迷失方向，陷入迷茫与困惑。如何在喧嚣中保持清醒，在忙碌中坚守本真？2000多年前，庄子笔下渔父与孔子的对话，为我们提供了深邃的思考和宝贵的启示。今天就让我们一同穿越时空，走进庄子渔父的世界，聆听这场跨越千年的智慧之谈。故事发生在一片静谧的自卫之林，孔子带着弟子们在此休憩。孔子端坐于杏坛之上，悠然弹奏着琴弦，弦歌之声悠扬回荡。弟子们则在一旁专心读书。一曲未半，一位渔父乘船而来，他须眉皆白，散发挥袖，透着一股洒脱自在的气质。渔父上岸后，席地而坐，静静聆听孔子的演奏。居中，他招手唤来子贡和子路，打听孔子的身份。子贡向渔父介绍，孔子践行忠信仁义，致力于以礼乐，教化百姓，利泽天下。然而渔父听闻孔子既无封地爵位，又非君侯辅臣，却操心天下之事，不禁沈笑，直言孔子虽心怀仁义，却劳心伤神，背离了大道。子贡将渔父的言论告知孔子，孔子听闻后，认定渔父是圣人，赶忙起身追赶，再责判孔子向渔父虚心求教。渔父借此机会向孔子阐述了一套深刻的社会分工与个人定位的理念。他指出，天子诸侯，大夫庶民，各安其位，各司其职，社会才能有序运转。而孔子无君侯之权，大臣之职，却擅自整治礼乐，规范人伦，实在是多管闲事。随后渔父又谈到人所易犯的八思与四患。八思涵盖包揽、谄媚进谗等弊病，四患则包含贪得无厌、利欲熏心等问题。渔父告诫孔子，只有去除这些弊病，才具备接受教诲的基础。孔子感慨自己四处碰壁不明，所以渔父则以为隐恶记的故事，点醒孔子要从自身找原因，先修身养性，而非苛求他人。孔子接着向渔父请教真的含义。渔父解释，真是精诚的极致，拥有真性情的人，做事皆出自本心，侍奉双亲出于真心的慈孝，辅佐君主源自内心的忠贞，饮酒因能收获欢乐，居丧会自然哀伤。礼仪是世俗的产物，而真则是源自天性，不可轻易改变。圣人顺应自然，真是本真，而愚者则被世俗左右，难以领悟真谛。渔父的一番话让孔子深受触动，他渴望拜渔父为师，学习大道，但渔父并未应允，而是留下一番劝诫后乘船离去。孔子目送渔父远去，久久伫立，直至水波平静，桨声消逝。子路对此颇为不解，孔子却感叹渔父体悟了大道理，应得到尊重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又何尝不像孔子一样，在追逐梦想与目标的道路上，常常忘记审视自己的初心，迷失在功名利禄的漩涡之中。就像如今许多职场人盲目追求升职加薪，却忽略了自身的兴趣与能力，在忙碌中身心俱疲。又或者我们在人际交往中戴着虚假的面具，说着言不由衷的话，逐渐失去了那份真诚与纯粹。庄子渔父这则故事就像一面镜子，让我们清晰地看到自己的不足。他告诫我们要找准自身的定位，不过多干涉他人之事，专注于做好自己，同时时刻保持一颗真诚的心，不被世俗的虚伪所侵蚀，坚守内心的本真。当我们能做到这些，或许就能在纷繁复杂的世界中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份宁静与自在，在人生的道路上走得更加从容与坚定。让我们铭记渔父的教诲，以真诚之心拥抱生活，以本真之态面对世界，书写属于自己的精彩人生。当我们将目光从历史深处收回，聚焦于现实生活，庄子渔父所蕴含的智慧愈发凸显出其深刻的指导意义。在当今社会科技飞速发展、信息爆炸式增长，生活节奏日益加快，人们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机遇与挑战。在这瞬息万变的时代浪潮中，如何避免被时代的洪流裹挟，始终保持清醒的头脑与纯粹的内心，已然成为每个人都必须直面的人生课题。在学校教育的领域，学生们同样面临着诸多困扰，为了在激烈的竞争中脱颖而出，他们往往背负着沉重的学业压力，参加各种补习班与竞赛。在这一过程中，不少学生逐渐迷失了对知识的热爱，忘却了自己的兴趣所在。就像那些盲目追求分数却忽略了自我成长与个性发展的学生，他们如同被卷入一场永无止境的赛跑，身心俱疲却又难以停歇。此时
渔父的教诲就如同一盏明灯，照亮了他们前行的道路。学生们应当审视自己的内心，找到真正热爱的事物，专注于自我提升，而非盲目跟风，迷失在分数的漩涡之中。再将视角转向艺术创作的世界，在商业化浪潮的冲击下，许多创作者为了迎合市场，追求短期利益，不惜放弃自己的艺术理念与创作初心。他们炮制出大量粗制滥造、缺乏内涵的作品，不仅浪费了宝贵的创作资源，也误导了大众的审美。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那些坚守艺术本真的创作者，他们秉持对艺术的敬畏之心，深入生活，挖掘人性的光辉，创作出了许多具有深远影响力的经典之作。例如著名画家梵高，他一生贫困潦倒，却始终坚持自己独特的艺术风格，不为世俗所动。他的画作充满了对生命的热爱与对自然的赞美，至今仍震撼着人们的心灵。对于创作者而言，渔父的智慧提醒他们要坚守艺术的纯粹，以真诚的态度面对创作，不为外界的诱惑所动摇。家庭生活中同样需要遵循渔父所倡导的本真原则。在现代社会，快节奏的生活让许多家庭成员之间缺乏有效的沟通与陪伴，父母忙于工作，忽略了孩子的成长需求，子女为了追求事业，忽视了对父母的关心与照顾。长此以往，家庭关系变得愈发冷漠。我们应当回归家庭的本质，珍惜与家人相处的时光，以真诚的情感维系家庭的和谐。比如定期组织家庭聚会，分享彼此的生活经历与感受，让家人在相互理解与支持中感受到温暖与幸福。在社会交往中，我们也时常会陷入各种复杂的人际关系网中迷失自我。为了迎合他人，我们可能会说一些违心的话，做一些不情愿的事。然而这种虚假的交往不仅无法建立真正的友谊，还会让我们身心疲惫。正如渔父所说，不精不诚，不能动人，只有以真诚之心对待他人，才能赢得他人的尊重与信任，建立起深厚的友谊。此外，庄子渔父的智慧在解决社会矛盾与冲突方面也具有重要的借鉴价值。在一个多元化的社会中，不同群体之间难免会存在利益冲突与观念差异。如果各方都能找准自身定位，尊重他人的权利与选择，以真诚的态度进行沟通与协商，许多矛盾都可以得到妥善解决。例如，在城市建设过程中，政府部门应当倾听民众的声音，了解他们的需求，合理规划城市布局。企业应当承担起社会责任，注重环境保护与员工权益，民众则应当积极参与社会治理，为城市的发展贡献自己的力量。只有各方协同合作，才能实现社会的和谐与稳定。回顾历史，展望未来，庄子渔父的智慧穿越千年时空，依然熠熠生辉。它不仅为我们提供了认识自我、认识世界的独特视角，也为我们指明了在人生道路上如何坚守本真、追求真理的方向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无论时代如何变迁，我们都应当铭记渔父的教诲，以真诚之心对待生活的每一个瞬间，以本真之态迎接人生的每一次挑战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在这纷繁复杂的世界中找到属于自己的精神家园，实现人生的价值与意义，为构建一个更加美好的社会贡献自己的力量，续写属于人类文明的辉煌篇章。在科技创新的前沿领域，同样需要这份源自庄子渔父的智慧之意。科研人员在探索未知时，常面临学术功利化的诱惑，部分人急于发表论文获取名利，不惜违背科研伦理与初心。但真正推动科技进步的是那些纯粹出于对科学的热爱、严谨治学的学者，他们不被外界干扰，以求真务实的态度钻研攻克一个又一个难题。所以在追逐科技进步的浪潮中，科研工作者应铭记渔父的教导，保持对真理的敬畏，为推动人类文明的进步贡献纯粹的力量，让科技真正服务于人类福祉，为这个时代增添璀璨的光芒，让传统文化帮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